环节，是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去草上摘果点，喝着露水靠着树，抬起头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伴着歌，摇摇晃晃找到路，放得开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调好凉爽，由于人类的破坏，地球环境越来越恶劣，全球气温逐年升高，今年夏天是百年一遇的高温天气，原来一些避暑的地方都失去了避暑的作用。森林里都这么热，这叫人以后怎么生活呀？等我存够了钱，我就买一台大空调，让整个木屋都凉快起来。好热呀，真想把身上的毛都给剃了，变得光不溜秋的，那一定就会很凉快的。熊就该有个熊样，剃光毛是不是？要是实在热得受不了，可以去游泳啊。可是河水也很热，就像水烧开了一样，而且河里太危险了。哦，说的也是哈，夏天野外的河是很危险的，小朋友千万不能去啊。还是去想其他办法吧。说句话都觉得热。太好了，这个月的工资发了，终于筹够钱了，可以买空调了，可以买空调，买空调。好不容易存下的，可别跑了呀。省吃俭用几个月，终于把你盼来了，太好了。太凉爽了。哎，谁呀？大热天有事吗？光头强。是李老板呐。您好您好。我不好，你答应给我砍的木头呢？哎呀，李老板呢，您再宽限几天，这几天实在热得不行，外面跟火炉似的。那也行，就是不知道下次什么时候发工资啦。这个李老板，这么热的天你不发高温补助就算了，还要催我去砍树，太过分了。买完空调生活费就剩这么几块了，要丢了可真要喝西北风了。真倒霉。这地方什么时候有条小河呀？真是因祸得福。好热好热呀。原来是光头强的呀，光头强老破坏森林，还是不还给他了。说不定给他送过去，他会给俺些冰块呢。
光头强，矮身熊二，你东西掉了。光头强，俺进来了哈，俺把你的钱包给你送过来了。有人在吗？耶，真是太凉爽了！哇，好凉快，好凉快，好凉快，太棒了！不好，我的钱包丢了。完了完了，我记得把钱包拿出去了呀，怎么这一路都没发现？光头强回来了，这可咋办呀？怎么办？哎呀，俺都没经过他同意就进他房间了。如果没有找到，我就真的要喝西北风了。我不要现在就给他呀。熊二跑哪儿去了？到开饭点了怎么不见人呢？肯定是被光头强抓起来了。那快点去救他呀。俺们还是先派一个人去侦查一下吧。我去。好，注意安全，快去快回。就是这种感觉，真是太爽了。咋这么长时间呢？毛毛，你去看看。是，吉吉国王。吉吉，你去看看。敢命令本王？你去。哎，不是你。哎，行，俺去。怎么一个都没回来呀？哇，好凉爽啊！这才是国王的待遇嘛，真是夏天必备尊贵级的享受啊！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的生活费，这在哪呢？毛毛呢？回去再教育你。那蹦蹦呢？那熊二呢？还没找到。你去里面找找。森林里找了，家里找了，到底丢哪里了呀？奇怪，脸盆怎么掉了？躲起来！吉吉，你也来了，大家都来了。是啊，快躲起来！光头强来了。这也太奇怪了吧？觉得周围怪怪的。你先睡会儿，等会儿接着找。熊！站住！别跑！猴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站住！你们给我出去！郭头强，你等等啊，其实俺是
等一下。好热呀，这么热的天还要去工作，还没高温补贴，秦家当场买的空调还坏了，都怪那些动物。太好了，空调好了，太凉快了。哇，好舒服的凉风啊，肯定是上天可怜我，不但找回了钱包，还帮我修好了空调。到晚了，到晚了。哎呀你急啥呀你、空调是俺修好的，应该让俺多吹会儿。到晚了、你们都快点啊，本王都热得不行了。听到本王说话没有啊？重返童真，感受欢乐，随心而动，我们一起出发。去接触才会真实。去感受才是无畏。新年轻，身无畏。方特欢乐世界，方特梦幻王国，方特成就欢乐梦想。在这森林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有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那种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我的蜂蜜，永远